首先，我们来观想轮回的痛苦，来修皈依。如是思维：我于过去无始劫来，造下了无量无边的罪业。虽然我现在拥有人身，享有暂时的安乐，但是我往昔所造的地狱道、恶鬼道、畜生道的恶业，肯定会有成熟的时候。当我此生的生命结束时，我能够有把握不堕入三恶趣吗？就算此生结束，能再投生为人，乃至投生天道，但是这漫漫无尽的轮回，我能够永远做人吗？人间与天界的快乐，如同草上的露水一样，转眼即逝。但轮回的痛苦，却如同漫漫的长夜一般，永无止境。如果堕入三恶道，我什么时候才能出来呢？想起死后的情形，以及恶趣中无量无边的痛苦，我又怎能不心生怖畏呢？当这怖畏、恐惧之心升起时，再思维，我如何才能脱离这恐怖的轮回呢？有谁能引领我脱离轮回的恐惧，达到究竟的安乐呢？父母、亲友能做到吗？世间的老师和智者有这样的能力吗？天上的神可以吗？谁能摆脱这无所不在的业力之网呢？三界之内，谁能超出这轮回之苦呢？遍寻天上天下，找不到能够皈依的地方。遍寻天上天下，唯有三宝可以依靠。再思维，我现世的父母，他们待我如同至宝，乃至愿意为我付出生命的父母，他们最终
能去向何方呢？他们有能力可以避免堕入恶趣吗？想到我至亲的父母将在恶趣中领受难以忍受的煎熬、痛苦，我们又于心何忍呢？我们又该如何去救他们呢？再观想，目前正堕于恶趣中的众生，正在地狱的铁锅火海里，刀山剑树上辗转呼号，求出无期的众生，就是我们前世的母亲。在恶鬼道中忍受数年的饥渴，却得不到一点点的饮食，身体枯瘦焦裂的众生，就是我们前世的母亲。在畜生道中被圈养、被宰杀的众生，也是我们前世的母亲。他们生前视我比他们自己更重要，但现在，我的母亲正在经受痛苦，我们又能如何去救度他们呢？除了三宝，世间没有其他的医护，因为世间所有的依靠皆不可靠。三界的一切众生，一切事物，皆逃不过无常毁灭的命运。唯有佛陀是真实超越轮回的，唯有佛陀宣讲的正法，能够引领我与一切乳母众生超越轮回。除了佛陀以及依循佛陀的道路的贤圣僧们，世间再无众生能有办法摆脱业力的束缚，超越轮回。佛陀看到轮回中的一切皆是无常，无有真正的安乐，因而教导我们修习出离心，不要贪着短暂的安乐。看到轮回的根源乃是对自我的执着，于是教导我们看破我执，解脱轮回。看到一切众生本具的佛性，教导我们发起真实的菩提心，行菩萨道，直至究竟成佛。
现在，我们因为看不清真相，而在轮回中流转，而佛陀已经脱离轮回的束缚，证得无上解脱，证得无上的大自在、大安乐。唯有依循佛陀宣说的正法，才能证得空性的智慧，最终解脱证悟。我们唯有依循善知识的教导，才能让我们走上解脱的道路。唯有皈依三宝，才能使我们如佛一般的证悟解脱，获得大自在、大安乐。佛陀是向我们示现证悟真理的人，没有他，我们除了留在无明的黑暗之中，别无选择。佛陀让我们和所有其他众生离于轮回的迷惘和烦恼的枷锁。没有诸佛的无限慈悲和智慧，我们就不可能从生死轮回中解脱。如是思维，获得确信。唯有佛、法、僧三宝是能够真正引领我们脱离轮回，获得究竟安乐的皈依处。以这样特别虔诚的心，在皈依境面前，带领一切六道的众生，所有地狱道的众生，所有恶鬼道的众生，所有畜生道的众生，所有一切的人类、天人、阿修罗，以及我们现世的父母，乃至累生累世的父母，累生累世被我们伤害过的人与非人众生，累生累世因为我们的无明，因为我们的贪嗔痴造作而伤害过的冤亲债主，带领他们一起默念，从现在起，我无论是上升还是下堕，是苦还是乐，是好还是坏，是病或是苦，除了诸佛、诸菩萨、诸善知识以外，
我没有其他的依靠、救护、护主、希求处与皈依处。三界无上的导师，如来、应供、正遍知、明行足、善事、世间界、无上士、调御丈夫、天人师、佛世尊。从今以后，我的一切都交托给您，我的全副身心都交托给您。从此以后，再无疑虑，再无恐惧。您是我生命最终的依止处。从即日起，直到获得菩提果之前，我全心全意、诚心诚意将自己托付于您。精勤修持佛法，除您之外，我无有其他皈依处、指望处。以此前进的信心，在观想，带领众生如是发愿：愿我今生今世，乃至累生累世，到最终证悟菩提之前，都能以三宝作为依护，都能得遇正法，都能蒙真善知识摄受。愿我对三宝的信心坚固，永不退转。从今以后，愿我的身、语、意都以佛菩萨的身、语、意为随学的榜样。愿我能够精勤地修持正法。愿我与一切众生最终皆能成就如您一般清净庄严的身相，如您一般清净无碍的音声，如您一般智慧慈悲的心意。愿我的心如您一般广阔无边，无有限量。愿我的心如您一般清净无染，远离一切障垢。愿我的心如您一般，对一切众生充满大悲与慈爱。愿我的心如您一般，能够了达诸法实相，拥有无尽的智慧。愿我
与一切众生皆能灭除一切的烦恼，证得自己心的本性。以我们最真的心，最清净的心，来向三宝做皈依。佛的法身是究竟不可思议的，是空虚广袤的智慧。佛的证悟智慧心充满了明觉、慈悲和能力。诸佛知道我们的信心和虔诚，也知道我们皈依的那一刻，不要认为诸佛在遥不可及之处，听不到、注意不到我们的祈请和发愿。诸佛如天空般无所不在。当我们打开自己的心，诸佛菩萨当下就在我们的心中，与我们同在。我们并不孤独，因为诸佛永远与我们同在。就在这样的心境中安住。